燕十四杀我师父，劫走段师姐，我一定要亲手杀了他。点击这里攻击敌人。控制摇杆可以移动角色。点击技能释放强大攻击。控制摇杆可以移动角色。使用技能拉近敌人，连续使用技能击败敌人。释放技能击败所有敌人。你们锦衣卫可真是难缠啊，你觉得你能杀得了我？点击这里可以执行任务。欢迎来到小月村。你别担心。正是如此，不过时空逆转的事如今只有你我二人知晓。另外告诉你一个好消息，段姐姐现在就在小月村，你若有所……你是何人？锦衣卫正在执行公务，闲杂人等速速回避。我相信，可是你的武器丢失了，先去找吴越哥哥。我是吴越，江南最。
今后若有更合适的兵器，你可以随时更换哟。东海贼寨首领，竟然是你。情况怎样？燕哥哥投靠魔教，这怎么可能？你还真是英。你当真要去东海贼寨吗？控制摇杆可以移动角色，点击这里攻击敌人。控制摇杆可以移动角色，点击这里躲开敌人攻击。当敢闯入我黑龙寨，真是找死！点击这里躲开敌人攻击。哈哈，没想到你的身手竟是如此了得，真是大快人心呐、啊！你回来啦！如此干脆利落的平定了水贼之患，你真是越来越厉害了呢。传闻天魔教擅长控心之术，今后定要谨慎提防。那片林子里的生灵不知遭了什么邪祟，全部变得面目狰狞，躁动不安。那两人莫非就是天魔教的人？他们想要干什么？卑微的凡人，你们休想逃出我的掌心！就让你们尝一尝沦为妖魔的滋味吧。这是什么邪术？那些村民怎么都变成了妖物？点击这里可以自动打怪。可别小看我哦，我体内的神识可以净化一切。可怕的邪术终于解除，感谢你救了大家。
么可爱的兔子啊，我们去给它采根大萝卜吧。啦啦啦，应该是吧，不如骑着它回去问问村长吧。你们回来，一定是广寒仙子的那只玉兔。这座都城可真漂亮，我的精灵一定有很多好吃的吧。你也到了，精灵，真是幸会。择日不如撞日，我将鉴定装备的方法传授于你，如何？强力装备，快去鉴定吧。你应该明白，不用你来教我该如何决断。来得正好，昨日惊现荧惑守心异象，预示天下将乱。皇城之战可是一场残酷的考验，